面对每一次的台风，我们都不敢大意，而且一定是严阵以待。所以我一直跟团队讲，就是料敌从宽，御敌从严。所以昨天的气象团队也再次论述台风的路径。今天下午开始，台北的强风就会变大，所以我们持续的密切关注台风对于台北市可能造成的影响。当然，昨天局处也特别提醒。有负责高空作业的业者以及劳工朋友特别留意安全，那必要的时候就要停止作业，所以我们也会持续的跟气象团队保持联系。